壮硕的爸爸猛然加速，大长腿轻易碾压别人。原本不抱希望的儿子惊讶地抬头，平日里颓废的爸爸此时就像天神一样。可是下一秒，夜里，爸爸躲在被子里哭得像个孩子。妻子死后，他心如死灰，连带着儿子跟他一起丧到了底儿。可是这一天，他在桥洞中捡到一个女人，一抬头，这张脸无比熟悉，竟然是他死去的妻子。大白天，这是见鬼了吗？还记得高中时，她是全校的女神，一次游泳课差点溺水，但很快就浮了上来。正是作为体育生的他将她救起来，送到了岸边。爱情从这里开始萌芽，他一发不可收拾地爱上女孩。他求朋友支招，好不容易等到一个机会，老师让他们一组跳舞，谁知他一紧张竟然踩了女孩的脚。从那以后的3年，他都没敢再和女孩说话。直到毕业时，女孩举着同学录对他说：“你要想写就写吧。”他乐坏了，一激动还把圆珠笔一起给了人家。后来在朋友的怂恿下，他鼓起勇气给女孩打电话，谁知女孩一接通，他就紧张的想要挂断，好不容易张嘴说话，却来了一句：“把圆珠笔还我，很贵的。”没想到女孩竟然答应见面了。他盛装打扮来见女孩，他表情冷冷，把笔还她，还完就要走人。紧急时刻，他终于鼓起勇气蹦出几个字：“말라。”思绪突然被儿子的叫声打断，他发现妻子根本不认识儿子，好像已经失去所有记忆，可他却依旧觉得不真实。真的是他回来了吗？夜里不放心去探他的鼻息，呼吸均匀，摸起来暖暖的，但他跟以前不太一样，就连对儿子都没什么轻重，玩闹起来直接把儿子揍得流鼻血。儿子还连忙替他辩解：“我跟妈妈闹着玩呢，算了，管他呢。”他和儿子肉眼可见的开心起来。妈妈死后，儿子要爬到妈妈的衣柜才能安心睡觉，能再见到她已经是一个奇迹。可是儿子却并不乐观，他不断计算着日子，在玻璃上贴着4叶草，整天盯着天气预报，在大晴天也会穿着雨衣，似乎是在害怕着什么。妈妈死前留给8岁儿子一个画本，上面的故事跟他们一样。企鹅妈妈去世了，她在云之国想念孩子，流下滚烫的泪水，化成了雨滴。在雨季来临的时候，企鹅妈妈乘坐列车回到人间，穿着雨衣的小企鹅正在哭泣，她将它紧紧抱在怀里，带着它玩游戏，教它捕鱼谋生。如今雨季的第一场雨，它真的回来了，难道童话成真了吗？但是它就连做饭都不会了，年糕炸得满天飞，男人冲上去保护她，她却显得很生疏，还问他们是真心相爱才在一起的吗？男人就耐心给她讲以前的回忆，从高中暗恋一直讲到圆珠笔的约会，再后来她在雨中追着公交车表白，黄色的发蜡流得满头都是，但是她笑了，于是就有了第2次约会。在电影院，她想拉女孩的手，却紧紧握住了后座伸来的脚丫子，尴尬的要死。第3次约会，他带她爬到山顶，用望远镜蹭了一场露天电影，他还偷偷吻了她，听得儿子在睡梦中也跟着笑了。3口人很快亲密起来，他们一起去游玩，一起许愿。可是刚回到家，男人就再次晕了过去。醒来后，女人在身边问他到底瞒着他什么事情，男人只好回答，原来在第3次约会后，他突然病了，只要紧张或者过度劳累就会晕倒，就连进国家游泳队都不可能了。他不想连累女孩，就谎称自己玩腻了，忍痛跟女孩提出分手，但他还是控制不住想要见她，于是他偷偷跑去女孩的学校，却发现女孩坐上别人的车，他的心很痛，但还是希望女孩能幸福。可他没想到，几个月后，女孩突然再次出现，跑过来直接扑到他怀里，跟他说：“我们会很好的，命运已经安排好了。”然后不顾家人的反对，跟他组成了家庭。很快，他们就有了可爱的儿子。听了这些，女人也有些感动。 우리 이렇게 쭉 계속 행복할 수 있겠지? 但其实男人知道根本不可能，既然他跟画本说的一样，在雨季回来见他们，那画本一定是真的。但画本还有一半故事没有讲完。雨季快结束的时候，精灵告诉企鹅妈妈必须回去了，否则它将灰飞烟灭，就连在云之国俯瞰企鹅宝宝的机会都没有了。企鹅宝宝看着妈妈，努力露出了微笑。面对离别，他们都笑着，不想让对方担心。这天，儿子惹祸了，拿着钢丝球把同学家的车划了，不管怎么问他都一言不发。回家的路上，他突然哭了。 서울이 내 아팠다. 새처음이면 꼭 비웠다고. 엄마 가는 거 아니지? 그치? 나랑 아빠랑 꽉 붙잡고 있으면 되잖아. 아무 데도 못 가게 꽉 잡으면 되잖아.
他虽然没说什么，但是到了夜里，他就更加卖力的背柴，就为了挡住列车经过的桥洞。可是最近妈妈也变了，她开始教导儿子煎蛋，教他洗衣服、打扫卫生，就像企鹅妈妈教孩子捕鱼那样。一个人看着以前的录像，悄悄抹眼泪。男人感觉他似乎想起了什么，给孩子过生日，女人生日歌唱到一半就哽咽了，他只好强作开心把歌唱完。他们照了新一张的全家福，在雨中，两个人什么都没说，只是紧紧相拥在一起。雨真的停了，儿子迎来了新一年的艺术节，他趴在缝隙想看看爸妈有没有来。男人其实刚想过去，却遇到泳池中有人溺水，他救人再次把自己累晕了。妈妈呢？她在没人注意的时候悄悄地来了。나는 축구를 잘한다. 모델이 될 것이다. 나는 달리기를 잘한다. 나는 청소를 잘한다. 청소기는 너무 세게 틀면 안 된다. 먼지가 더 안 들어온다. 나는 빨래도 잘한다. 빨래는 팡팡 털어서 널어야 한다. 나는 머리 감는 것도 잘한다. 머리를 감을 때는 절대 손톱으로 하면 안 된다. 나는 요리도 잘한다. 계란 후라이는 약한 불에 계란을 탁 쳐서 살짝 벌려야 된다. 꽉 찌면 박살 난다. 나는 우리 아빠를 꼭 지켜줄 거다. 엄마랑 그렇게 약속했다.男人在救护车上被阳光晃醒，他知道这一刻要来了，他拼命地往家赶，因为躲车摔倒在路边。路上他的病又犯了，他拼命地爬起来，朝着那个列车的山洞赶去。 엄마는 구름 나라에 가서 지호 계속 보고 있을게. 멋진 어른이 돼야 돼. 약속한 것처럼 아빠도 잘 지켜주고. 等他赶到时，女人朝他笑着点头，一切尽在不言中。女人走后，父子俩的生活变得乐观起来。他偶然发现一个日记本，上面正是女人的字体。原来高中的时候，女孩在他之前就已经爱上了他，没想到成了同班。溺水被他救起，觉得丢脸死了。跳舞好不容易分到一组，还在他面前出丑，他一样不知道如何表达，鼓起勇气让他留言，还把他的圆珠笔一留就是3年。第一次约会，他听到他叫住他，其实满心欢喜。直到后来被抛弃，他一个人哭了很久。但是那个雨天，他上了同学的车，却看到了男人去找他。他跑着去追他，躲过了一辆货车，却被下一辆车撞倒。他昏迷了几个月，在梦里，他来到了10年后的世界，看到了男人和自己儿子。他以为这一切都是梦，可是在这里，他再一次爱上了男人。虽然看到未来，知道自己会死去，但是醒过来后，他还是毫不犹豫地坐火车去找他，跟他组建家庭。红色雨伞载着春雨将你送来，可你终究逃不过云上的召唤。爱是一往无前，是明知结局仍坚定前行。